能源是一个文明发展的根基，没有能源就没有人类文明的发展。远古时期，人们利用的能源多是木材，这些地下的能源是无法开采利用的。后来煤炭被人们发现，于是煤这种能源就开始被应用，人们的生活也有了很大改善，至少冬天不会挨冻。真正引起大革命的是石油的发现及开采。到了近代，各国的竞争主要也是围绕能源展开的。地球的地下能源数量是固定的，用一点少一点。随着近半个世纪以来的快速发展，工业革命的大兴，让能源的消耗速度也在加快。除了石油，天然气是现在应用最大的一种能源了。但是煤炭、石油及天然气现在正面临着日益枯竭的现状，而且这三类能源对地球环境的污染破坏是很严重的，尤其是煤炭和石油。现在的温室效应导致的全球温度不断升高，就是大量开采应用这些煤炭、石油和天然气造成的。未来人类必然要面对资源枯竭的问题，就是为了地球的环境，未来也要对煤炭、石油这样污染严重的能源要加以限制，能不用尽量不用。这个时候就需要一种新型的能源，清洁环保的能源来替代这些。可能有人说，太阳能、风能最环保了，大力发展太阳能不就行了吗？但事实上，人类现在的太阳能技术还是很落后的，虽然确实可以产生能源，像太阳能发电站，但利用率低，而且它的功效也上不去。至少像飞机、坦克这些重型装备，太阳能、风能就不行。除了太阳能、风能等这些自然界的天然能源，地球上还有一种能源是清洁环保的，而且储量惊人，可以替代煤炭、石油和天然气，它就是可燃冰。相信很多人都听说过可燃烧冰，现在可以在一些媒体报道上看到可燃冰的消息。那什么是可燃冰呢？可燃冰其实就是甲烷和水的混合物，90%的甲烷成分结合10%的水分。甲烷是一种可燃气体，因此可燃冰也是遇火即燃，而且温度不低，开采出来就可以用，可比石油方便多了，而且污染很少，而且它的储量是惊人的。那么可燃冰主要哪里会有呢？我们知道地球71%是海洋，而可燃冰就存在于深海之中，可想而知的它的储量是多么的惊人。一旦人类能够真正大量开采应用它，人类未来很长一段时间就不必为可燃冰发愁了。因此现在全世界科学家都把研究开采可燃冰当做一件大事来做。虽然可燃冰清洁又大量，可以替代其他的能源，但要真正开采就不容易了。中国最早在1998年就开始尝试开采可燃冰了，目前刚能达到稳定产气，离真正的商业化还很遥远。开采可燃冰第一难点就是寻找它，由于可燃冰都在深海之下，要在低温高压等特殊情况下取得成型的可燃冰样品，必须使用配套的低温高压技术。开采海洋可燃冰的取样器，确定了可燃冰的范围后，取样成功后，要想真正开采，必须要有先进的钻探设备，钻到深海之下才行。这个难度可比开采石油难了很多倍。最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可燃冰主要成分是甲烷，甲烷烷对温室效应的影响更甚于二氧化碳。如果没有先进的开采技术，贸然开采可能会造成甲烷的大量泄露，这样对环境的破坏将会更加严重。因此科学家也说，可燃冰是好东西，但一旦泄露可能就会给地球带来大灾难，可燃冰的开采也需步步小心。可喜的是，2017年中国公布可燃冰试采成功，这标志着我国成为第一个在海域可燃冰试采中获得连续稳定产气的国家。中国的可燃冰开采走在了世界的前列，相信在不远的将来，可燃冰这种新型清洁能源一定可以被人类大量应用，人们再也不用担心环境污染、能源不够用的情况。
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